12月24号，大连金浦新区针对疫情防控期间货车进出受限的实际，迅速推出了货车车辆登记二维码新政策，使金浦新区封闭管控区域企业的生命通道被正式疏通，有效地保障了辖区企业正常运营。昨天上午，记者在大连金浦新区五一路十里港卡口前看到，不少货车正在等待通关。司机李师傅驾驶着一辆小型货车，在出示提前申请的二维码之后，现场检疫人员扫描核实信息，并对车厢货物检验后，车门贴上封条，车辆予以快速放行。大概30-40秒吧。一分钟之内能调好。货车通行关乎很多辖区企业命脉，一旦原材料进不去或产品出不来，将会使整个产业链带来难以估量的不良反应。这个环节的问题不解决呢，所以说给整个这个新区的一个工业生产会带来很大的冲击。这个面临这样一个问题呢，新区各个部门为了从一方面要抓好了疫情防控，另一方面又要稳住企业正常的生产，这个正常生产，从这个角度呢，新区采取了这么一个措施。大连绿光非制造部有限公司是生产防护物资的大型企业，每天需要百余辆货车通行往来。金州主城区实行管控以后，对其运输生产经营带来了很大的影响。货车车辆登记二维码模式推出后，企业辅材料和成品都能够正常出入，保障了企业正常生产。目前企业现在出口和内销订单达6000吨左右，正实行24小时生产，预计今年全年产销量与去年相比稍有涨幅。我们一般进来能有个40-50辆，出去40-50辆，每一天就是上百辆的这样的一个货车的通行运行啊。如果没有这样的一些政策，企业要在这种状态下维持生产，这是万万不可能的。此次货车车辆登记二维码使用，可以说为封闭区域物流配送和监管提供了一条绿色通道。提前填写信息及查验后放行，不仅提高了货车驾驶员通行效率，还实现了可溯源、全链条的物流配送监管。到卡口之后呢，由现场的工作人员呢要进行核验。那一方面呢要验证这个二维码确认信息的真实性，另一方面呢也要这个要求司机做好这个防护标准。通过这个小程序，我们就做到了可以溯源、全链条的呢对这个物流的配送进行监管。目前金浦新区交警部门安排专门警力在各个卡口24小时值守，按照相关规定保证货车有序、合规、快速放行。对驾驶员这一块呢进行闭环管理，给那个驾驶员这块贴上封条，进去不准下车，出来也不准下车，到单位以后装卸货物都由单位来执行，既保证了咱们这个物资的运输，又保证了人员进出不能说这个出现问题，整个这车辆进出呢都进行消杀。